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。咳嗽呢是肺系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。接下来呀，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呢做一下病案分析，大家一定要认真听。我在线上接诊过一位男性患者，这位患者是65岁，患慢性咳嗽20多年了。自述他从30多岁的时候得过一次肺内感染。由于治疗的不彻底，日久呢耗伤了肺气，常因气候稍变或者是寒冷季节伏感外邪呢，就会使咳嗽加重。而近2年呢，由于他的年龄增大，抗病能力也差，极易呢感受外邪，咳嗽是反复发作，痰量也增多，畏寒怕冷，而且呢还有腰酸腿软。1个月以前呢，因为感受寒邪，咳痰加重，咳痰色白，而且是稀痰，胸闷气短，而且食欲也不振，神疲乏力，时有喘吐。在医院住了7天以后，他的咳嗽稍有缓解，但是他的痰量还是多。患者是因痰而咳，痰卡出之后呢，就基本上不咳嗽了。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，脾湿健运就会聚湿生痰，痰浊上滞于肺，肺为主痰之器，肺的气道被阻，肺湿速降，则会出现咳嗽，痰出则咳平，肺虚气弱，就会出现胸闷气短，食欲不振，神疲乏力的症状。咳嗽日久再加上患者的年龄逐渐增高，必定会出现肾虚。你像畏寒怕冷、腰膝酸软，是肾阳虚衰所导致的。根据辩证分析患者是痰湿蕴肺、脾肾阳虚之症，用燥湿化痰、温肾健脾的方法给患者调理了20天。复诊的时候患者的症状基本上都消除了，又用补气健脾的方法巩固调理了10天，患者完全的康复。中医认为5脏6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，强调了肺气受邪以及脏腑功能失调都能导致咳嗽的发生，但肺脏功能失调是咳嗽发生的关键所在。咳嗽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候之一，病因有外感和内伤2种，无论外邪或者是其他脏腑有病，都是累及肺脏而导致的咳嗽。由于感受外邪引起的咳嗽为外感咳嗽，由于脏腑功能失调引起的咳嗽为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若实质或者是治疗不当，日久不愈，耗伤肺气都可发展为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犯肺，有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等不同，而内伤咳嗽多为内脏功能失调，有肝火、痰湿、痰热以及肺虚等区别。无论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，它的病位都在肺，与肝脾肾等脏器有关。治疗上除直接治肺以外，还要治脾、治肝、治肾等整体治疗。外感咳嗽起病大都比较急，病位也浅，容易治，而内伤咳嗽多是慢性反复发作过程，它的病位深，治疗上时间就要长一些。内伤咳嗽若能及时的注意天气变化，随时增减衣物，避免感冒，增加机体的抗病能力，并在咳嗽恢复期间坚守缓则知其本的原则，坚持用药调理，以补虚固本，可以达到根治的目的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